宾利太平的潘先生14年前迎娶了一名越南籍妻子，不料太太近两年烂赌成瘾，欠下了一大笔债，离家出走，连累丈夫一家频频被阿龙泼漆和丢石头恐吓。不堪骚扰的潘先生最终决定和妻子撇清关系，希望阿龙别再骚扰他们一家。我也不知道他总共借多少钱，我也不知道，他大女人主义的，他才知道他欠谁谁谁钱，我根本不知道，我知道是听他的朋友讲而已。欠那里一个几千块又一个，收债人去找他，不要来骚扰我们讨债的人，啊，我跟他办做离婚手续了的，跟他撇清关系了的，你要找他还钱去找他，不要来骚扰我们。49岁的事主是在后浪区州议员郑国林特别助理黄全温的陪同之下召开记者会。尽管不确定妻子欠下了多少钱，但是不久前曾有人上门讨债，说他的妻子欠下超过20000令吉。潘先生是一名玩具小贩，夫妻俩之前曾经多次因为赌博问题发生争吵，脾气暴躁的妻子一旦在赌桌上失意，便回家就会摔桌子椅子拿家人出气。由于屡劝不听，事主在去年提出离婚，但是女方不肯签字，之后就在去年10月不告而别，事主也联络不上妻子。